公海定，公海定，就有我桥红人，向红人马对着公海定，明星。我红由我出战，你的代表。银红，哈哈哈哈哈！欧阳，青红鼻梁，不动的能量，静态一瞬间，一光线，这是正道的清香。一声听球。欧阳快速行动，落红留下，可定击来。明香以铁为信，铁将魂威，亦有以攻攻游。看过电影吗？瞬间气温就寒的登去，这是灵机出境，绝对领导幸福。另一阵快一万是对比，是控平。一空不碎，我滚云走。都一将。剑道奇雄，攻一九，对空中丢，万天飞落的红，气红八红的将军，高一出一百，令人揭开的强度。九连枪，十连枪，两人为了数十回合，勇士五五之比。就在此时，银河多些突变。如今万年，多空漂浮，这是灵机出境，另一世界。另一的结合，万法相将。激动形成，生死之间，冥想严峻之态。魂引雕龙，犯罪原因亏是疲累，二是困困，二是行为不正中哦。该是结束的时候，最后一招，这是本人天生的自信，毫无封闭的动作，这是灵机最终境，天意归零。哎呀，是融合天道的灵。天道，我有棍道。棍道机态，根性高飞瞬间，赢无痕。好，棍影。
双火，银河拜拜拜拜。银河拜就是拜，我唔是所谓气人。银河期待你最终之路，你会看到。第一件心放心，无限有限，功亏一篑啊！准备明日之前吧。哈哈哈哈哈！红海顶之上，第二线即将展开。今日之前，用方决定进发，向见昂将拜可以，见红将拜，我用点成之不顾。quân sự昨天就是你有会的好我乔红顶也两百里今天第一日正高将有还之秀罢工回首周地球我小红顶正体温馨我一把新红初会三分的系统，一只心机将境毁灭，一只心惊无剑勇勇。想未到前辈无用剑一战强，无简单。人影翻动九小变，寒天金地回塞勇。勇悍的江风，家人的气劲，使在场众人难以开眼。两人高声激扬，亚风犀利，但却装不下激烈的心，换不下浓烈的劲。天冲！将会突然出现，两人心念一动，同时变焦。红顶将入，我小红顶剑指回上，有款霸魂连连，人剑指猛我，不敌高飞。攻后混入
可见能雕高低新了，并且挥霍。剑道出庭，两人混力不必，应天就混力出手，两人修炼心性，静态时机。就在日出即刻，齐天为命，土地为公，红旗红绫。火灵兵，难行。我爱的心火口行。木桥红绫，不见不动幻想。好水啊！是啊，前辈就是搞木人不动。哼，自家人不可为风，因何？将人回去，好好讨论第三进步。一经东墙，关键性的最后一战。也是决定中原命运的生死关头。吴公子，早该是的。有文有红，不讲该是。今天有幸一起，是为英雄。战场之上，生死各安天命。哈哈哈哈哈哈！天命让位，那就顺从天命吧。尘土混乱，用掉再多恩秀。是的，有为。难得恁上换个手，亲自上阵，一般正确。受因九霄无量气，修辟天地剑松阴。音调平易盖古今，一论角度，速度行。有，伊就是中原第三阵的苍劲人选。角度只剩一笔。你难听机会，急时度，急时度，啊！下红之心，引动下红之脚，急红之道，催动急红之道。好，擎天动地，
万山倒海，是勇者之骨，是生死之根。哦呦，你看到了，看到了，真是令人欣赏的雄虎之骨。就因麾下手品性，脚度一宿安亲。如何？任务输了！哈哈哈哈哈哈！你竟然定在这种情况下，以我困情，有红。第三件既然变手，那就只有进入第四件。哼，我讲是，一如当初之约，相信有红未是言不信吧。并日所系此地第四件，决战方式由我决定。我当场宣布，可以，但是必须公平、当然离开。真是好险啊！通过最恐怖的第三关，幸亏有个计谋，也好。